根据战场的最新消息，打了224天的巴赫穆特结束了。俄乌双方几十万人在这片战场战斗，最终乌克兰还是丢失了巴赫穆特。然而事情还远远没有结束，北约无法坐视乌军失败。为了进一步提高乌军的作战能力，拜登已经同意欧洲盟友援助战机，并将联合训练乌军飞行员。与此同时，一份长达数千页的对俄作战曝光了，要对俄罗斯采取最大限度的手段，包括战争手段。看来北约真的想要直接动手了。根据各方发布的消息，俄罗斯已经基本占领了巴赫穆特。乌克兰国防部长也承认，巴赫穆特的战局非常危险，仅剩下少部分乌军还在城市周边抵抗俄军。然而，所有人都知道，巴赫穆特战役基本结束了，最终由俄军占领。在5月20日，瓦格纳在巴赫穆特市区多地升起旗帜，庆祝战役获得胜利，控制了这座乌东重镇。但在宣布占领巴赫穆特后，普里戈金表示，瓦格纳不再参与任何主动进攻的作战任务，因为他们已经持续作战400余天，需要进行休整。等到了6月1日，乌克兰前线战场将不会有任何瓦格纳作战人员。去年，在第一阶段闪电战失败后，俄军调整了部署，重点进攻顿巴斯等地区。2022年5月，乌军重点防御的顿巴斯地区补给中心波帕斯纳被俄军攻克，巴赫穆特暴露在俄军前锋面前，数万当地居民紧急撤离。2022年8月，俄军与瓦格纳雇佣军在巴赫穆特附近重创乌军分队，象征着巴赫穆特绞肉机的开启。2022年10月，瓦格纳囚犯兵主导的绞肉机行动开始，打算对巴赫穆特大举进攻，将乌军拖入一场血腥战事中，企图在巴赫穆特消耗乌军有生力量，而乌军也有相同打算。泽连斯基当时表示将坚守这座城市。在经历224天的炮火袭击下，有着400年历史的巴赫穆特彻底变成了废墟。俄罗斯表示，乌军在这里战死了5万人，另有12万人受伤和失踪，还有超过6500名外籍雇佣兵在战斗中丧生。除了人员伤亡以外，瓦格纳还表示，乌军装备损失惨重，超过1万件装备被摧毁，乌军装备损失惨重。在巴赫穆特，乌军投入了60个旅的兵力参战，预计有20万乌军在战场血战俄军。乌克兰也放出战报，俄军在此的伤亡人数在10万人以上，其中大部分都是瓦格纳雇佣军。在今年2月份战报中显示，瓦格纳阵亡了3万余人。今年4月是乌军投入兵力的高峰期，达到7.5万人，成为瓦格纳损失最大的时期。据推测，瓦格纳在这段时间的损失达到1万多人，所以火力军估计，仅仅瓦格纳的阵亡人数应该就与乌军差不多了，其中不包括俄罗斯正规军。近期，俄军也承认在前线损失了多名高级指挥员，侧面证明俄军损失非常大。虽然乌克兰丢失了巴赫穆特，人员和装备也遭受极大损失，但在火力军看来，乌军的部分战备预备队还没动，比如第9军和第10军的新编队仍在后方准备进攻。最近几周，乌军炮兵部队也在为密集炮击准备阵地，弹药已经运往军火库，所以火力军认为乌军依旧有能力发动进攻，甚至是大规模的反攻行动。从目前战场形势来看，乌军仍在进攻俄军侧翼，同时也有部队在扎波罗热、南顿涅茨克方向以及库普扬斯克、斯瓦托方向的集结。可以预测，这些可能会是乌军进攻的方向。甚至还有人推测，在5月25日巴赫穆特正式转交给俄罗斯正规军之后，如果不能打下或占领伊万尼夫斯克的部分地区，建立一个有效缓冲区，那么巴赫穆特还会有可能被乌克兰夺回。打下来几个月，丢掉可能只需要几天，是存在这种可能性的。而且巴赫穆特战役的失败并不会给乌克兰战场带来相当直接的影响，因为北约正在制定相关措施，打算给俄罗斯来一波狠的，不仅要为乌克兰提供战机，还公布了一项对俄作战计划。凭借着北约的大量援助，乌克兰这个军力排名24的国家与一个排名第2的国家打了400余天，并让俄罗斯深陷战争泥潭。但目前乌克兰战场上的颓势让整个北约做不下去了，打算集结成员国围殴俄罗斯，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的综合实力。
对于北约来说，面对日益复杂的安全形势，自身需要不断调整战略，以此来确保成员国的利益和安全。为了进一步削弱俄罗斯，北约制定了一份非常详细的对俄作战计划，长达数千页，将指导31个成员国在军队升级和后勤方面的行动。预计会在7月北约年度峰会上获得批准。尽管全面实施需要数年的时间才能完成所有计划，北约高级官员表示，随时都有可能发生冲突，所以北约需要做好充分准备。显然，这份报告中所说的冲突，映射的就是北约与俄罗斯之间的潜在冲突。北约正在为与俄开战做准备，而且是在北约整体框架下与俄罗斯直接爆发冲突。31个北约国家下场围殴俄罗斯，看来并不是说说而已。这份对俄作战计划的长期目标是通过升级军队和后勤能力，加强成员国之间的合作，并完善指挥和控制系统，来应对俄罗斯的潜在军事行动。作战计划涵盖了多个领域，包括情报收集与共享、详细作战计划、后勤支持以及军事演习等方面。对于部署军队的问题，北约高级官员表示，并不需要在东欧进一步增加兵力，以免局势升级，引发更大的紧张局势。相反，北约将采用灵活的部署策略，根据具体情况来调整兵力配置，以确保快速响应，并有效应对任何可能的冲突。一场战争不是说打就打的，首先要保证的就是后勤能力。在这份计划中，强调了与俄罗斯接壤的北约国家需要在后勤方面作战规划，就是兵马未动，粮草先行，一定要把这些准备好，才能在突发的战争中占据优势。在北约看来，如果眼下或未来与俄罗斯爆发冲突，但这种冲突与此前苏联对欧洲造成的威胁有些不同，尤其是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北约觉得俄罗斯的无人机、高超音速武器会造成欧洲的新挑战。在数年前，美国就督促盟友升级部队和后勤，将军费开始提升到2% GDP， 而公开的这项计划显然与美国之前的举措有一定呼应。一旦通过了该计划，俄罗斯面临的压力将迅速升级，乌克兰战场也将迎来巨变。所以就有人分析，为何北约会选择在这个时候公开这份文件？对俄详细作战计划曝光，极有可能是舆论战的一部分，能够给俄罗斯施加压力，进一步打击俄罗斯的自信心。目前乌军仍在与俄作战，北约也想通过这种方式委婉地对乌克兰表达关心，并透露出会坚定支持着乌克兰。面对北约的来势汹汹，俄罗斯自然不能坐以待毙。相对来说，在某些方面，俄罗斯还是拥有一定优势。目前，俄罗斯地面部队已经达到100万人，同时还将继续扩编多个旅级部队，包括空降、陆战队、摩步旅以及炮兵旅等。为了应对潜在冲突，俄罗斯已经在边境地区修建大量工事，数量多达数千。在乌克兰战场也证明了，即使俄罗斯电子战能力再弱，仍旧能干扰一部分北约装备。但俄罗斯的缺点也很明显，在近些年中，俄罗斯砍掉了许多新型武器项目，例如新型航母计划、新型轰炸机计划，就连苏武器的量产计划都受到了波及，迄今只有个位数服役。俄罗斯也砍掉了 T-14主战坦克、下一代自动火炮以及 T-15新型战车的全面量产计划，仅剩下高超音声导弹项目和核潜艇项目等少数项目。现在的俄罗斯陆军绝大部分武器装备还都是20世纪苏联生产。俄罗斯装备的高超音速武器在乌克兰战场并没有展现出改变战局的实力，甚至连乌克兰都没有下注。北约援助的武器弹药还是源源不断地运往乌克兰，尤其是爱国者拦截匕首高超音速武器之后，更是让人觉得俄罗斯这20年来似乎没有发展。至于俄罗斯空天军的表现，更是让人惊掉下巴。空天军目前只能依靠巡航导弹进行远程攻击，相对来说，北约最大的优势就是拥有庞大的空中力量以及大量空射型精确制导弹药。整个北约拥有4500余架战机，其中包括700余架隐身战机，美国在欧洲驻扎的战机达到200余架。在爱沙尼亚，美国还部署了 F-22隐身战机，一旦发生冲突，美国本土也能出动空军国民警卫队和无人机部队奔赴前线参战，打击俄军的有生力量。而俄罗斯空天军仅有1000余架，苏57隐身战机的数量仅有个位数。在今年6月份，北约要举行史上规模最大的一次空中演习，代号为空中卫士2023，目的是演练美国提出的敏捷打击能力。
增强联军在情报方面的协同能力，提高空中作战部队的自主能力，加强作战部队的快速决策能力。这也是为什么俄罗斯在边境地区大量修建防御工事，因为俄罗斯除了这些手段以外，难以选择空对空的方式来应对北约军演带来的压力。不过，北约也拥有劣势，那就是极度缺乏地面部队，最多只能拿出20万机动部队。为了缓解这个劣势，多个北约国家正在进行扩军。北约一旦与俄罗斯开战，还能得到乌克兰数十万陆军的支持。与此同时，拜登同意援助 F-16战机了。按照拜登的说法，就军援 F-16战机这件事，他已经得到了泽连斯基的保证，那就是乌军不是利用 F-16进攻俄罗斯本土，只能打击存在于乌克兰本土的俄军目标。对于 F-16这款战机，泽连斯基已经向美国申请很多次了，希望西方国家能够援助，但一直没有得到较为明确的回复。按照欧洲国家的说法，自己想要援助 F-16战机是需要美国同意的。目前，拜登已经批准欧洲盟友联合训练乌军飞行员，使其能够驾驶 F-16战机。有美国官员表示，整个训练需要数月时间，在此期间，美国将决定援助 F-16的具体时间、数量以及由哪位盟友提供。在入侵战争爆发之后，西方国家援助都是苏制战机，波兰和斯洛伐克几乎将国内全部米格29送给了乌克兰。但这些苏制战机虽然经过北约改装，不过米格29毕竟性能有限，这批战机已经老旧了，尤其是面对俄罗斯空天军，而且随着战斗消耗，战机的补充也越来越困难了，无法与俄空天军抗衡。而 F-16战机的加入将改变俄乌战场的实力天平。相比于地面防空力量，战斗机在拦截巡航导弹与自杀式无人机方面具备更强优势，可以利用自身航程与速度控制相当一部分地区，扮演事实上的空中防空导弹发射架的角色，还可以使用各种空空、空地以及空舰导弹。乌克兰表示，目前防空系统可以拦截75%的俄军导弹，一旦 F-16投入战场，将能进一步强化乌军防空力量，能更好地应对俄罗斯的空袭。在 F-16服役的几十年内，仅被幻象2000击落过一架，而在与苏俄战机的对战当中，无论苏24还是米格25，通通都是 F-16的手下败将。所以乌军获得 F-16后，原本就被频频击落的俄空军可能会再多几架被击落的战机，而到那时，俄空军将迎来巨大挑战。F-16战机还拥有强大的对地打击能力，配备的哈姆反辐射导弹能够对俄军防空雷达和防空导弹构成致命威胁。无论是 S-300防空导弹还是山毛榉防空导弹，在哈姆反辐射导弹面前都是非常脆弱的。而且哈姆导弹还可以用来攻击俄军的炮位雷达，从而让俄炮兵失去对乌克兰炮兵的定位能力，这样就能让乌军的炮兵形成单方面的侦察优势。此外，有了强大的空中掩护，乌军地面部队也能更有效地突破俄军防线。从 F-16作战性能上来看，如果乌军拥有相对熟练的飞行员，那么就有可能获取战场制空权。毕竟美制战机在整体作战系统和作战性能上还是要强过苏俄战机的，尤其是在西方国家的支援下。从目前情况来看，俄罗斯的时间不多了，乌军 F-16飞行员可能已经完成了训练。因为从1月份开始就爆出美国训练乌军飞行员，现在放开 F-16的援助，肯定是乌军飞行员的作战能力已经成熟了。接下来，乌克兰战场上的俄军要有麻烦了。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里了，我是火力军，咱们下期再见。